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关于这个提案12968号，是由谢国梁委员、还有本席、还有其他委员32人所提出来哦。那我想这个提案主要是有鉴于我们现在看到台湾儿少虐待事件其实是与日俱增啊，我们可以看到在民国95年的统计只有7837人哦，那可是到99年已经达到18454人，这5年期间呢，儿虐人数大概成长了1倍以上哦。那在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底下，我们还看到每个月大概有2.5起这样子的孩子因为受虐而死亡，所以我想这个议题其实是已经相当严重，而且需要整体社会来重视哦。那根据我们查过刑法的相关规定哦，发现现在的现行规定都以刑法277条伤害罪或者是刑法278条重伤罪来论处哦，然后再按照儿少权益保障法70条再加重其刑1/2。但是呢，现在我们会看到是说已经都是孩子受到很严重的伤害，然后再处以他这样的刑度，而且现在刑度只有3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哦。那如果再加重其刑，大概顶多也只有4年6个月。显然这样的一个刑度跟我们看到孩子所受到的伤害已经不符合现在社会的期待，所以我想大家也会从网络上面看到很多网友对于这种儿虐事件会感到愤怒，然后希望说政府可以加强这方面的处罚跟处理哦。那再加上我们看到这几年来凌虐孩子的方式其实非常的多样，包括殴打、烧烫、推摔、捆绑这些粗暴的行为，但是这些行为呢不见得直接从身体上会看到这种严重的伤害性的结果。那在这样的状况底下，其实任何的这种凌虐的手段都造成孩子是身体跟心理的伤害，然而在这样的状况底下，可能依照我们旧有的刑法还是没有办法给予这一些施虐者一定的这个惩罚，所以呢这个部分呢这次的修法也特别针对除了身体的伤害之外，对于儿少的心理所造成的伤害也希望可以一并放到这个法条里面哦。那所以我们看到现在社会的现况，加上我们现行的法令的规定有不足之处，然后再加上我们去参照德国的一个立法的精神，还有联合国儿童权利公约对于儿少的保护，因此包括谢国梁委员还有本席还有其他委员等32人就提出了刑法286的这样的修正条文，希望可以遏阻儿少虐待案件的发生，保护弱势儿少基本权益，让他身心可以健全的发展。以上就叫各位同仁。好，我们现在请法务部陈次长来说明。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女士、各位先生，今天奉邀列席贵委员会就审查谢文、国梁等32人凝聚的《中华民国刑法》第286条条文修正草案一案，那代表法务部列席报告，并被质询，深感荣幸。那自就刑法286条修正草案部分报告如下。那刚刚听到王委员有关于修法提议的说明，那我们也非常赞同。那就刑法286条的立法理由来讲，它是幼童是国家未来的主人，那人民的健康与否跟民主强弱呢有深厚的关系。如果是以凌虐或以他罚来妨害发育呢，那危害非常的深切。如果更是有意图盈利来换之者，那情有可恶。这个是286条在立法的时候的立法理由。那本罪的成立，造成妨害被害人身体自然发育的结果为要件，
在认定上是过于的严格，也很难有明确判断的标准，所以这个条文在法院实务上它成立本罪的案例并不多见。那伤害幼童少年精神健康的凌虐行为也不在本罪规范的范围，对于幼童少年的保护的确有疏漏不足之处。那委员所提的修正草案将行为课题由男女修正为人，那可以避免生理特征无法确定为男或女而产生规范上的漏洞，将行为结果修正为足以妨害其身心之健全或发育者，而不以实际上造成妨害其身心之健全发育之结果为必要，可以避免诉讼实务上举证的困难，更能贯彻本条保护幼童少年身心健全发展的立法目的。又本罪构成要件的行为是凌虐。